里面呢就是康县县城了。出来康县县城呢，有这么一大片露营地呢，广场啊这么大，要是在这儿露营就好了，还能晒到太阳。哇塞！我们现在距离陇南市还有90公里，应该2天就到了吧？到了陇南市之后，直奔扎尕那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云游兄弟，骑行新疆。现在我们的位置呢是甘肃陇南康县。昨天的露营地呢，阳光晒不到，太冷了，然后早早的起来把装备给收了，然后出来晒晒太阳。刚才呢，我们去吃了个饭，然后我又理了个发。现在已经10点多，马上11点了，准备继续出发了。出来县城就开启了爬坡模式。哎呀，觉得跟我弟是一样的，呵呵。头发太长了，在那个睡袋里面睡一晚上，哇，翘的翘，趴的趴，太难受了。咋了？学高考啊？学高考吗？啊？弟，我弟还做好人好事呢，怪不得那些车绕路呢。今天的天气还算是不错的，穿的有点厚了，出汗了都。到前面把这个羽绒服给脱了，在这停一下，把这个羽绒服给脱了。哇，这边的山真大。热，这汗冒的，流汗流多了，衣服都湿了。虎子，上车。这边的山呢，都变成石头山了，都是大石头。逢山开路，遇水架桥。啊！武都还有90公里，全程的缓上坡。一般缓上坡都超级长，缓上坡就慢慢的蹬吧。这衣服一脱，鼻子都不透气了，太凉了。这边没有阳光，慢慢的蹬，走，走，上车，下来。哎呦，一步也不走。你耍猴呢？虎子说：“你让我下来，我就下来一下，然后我再上去。”虎子还是被迫下车了。看这个冰这么厚，这边没有什么阳光，峡谷路段，水都结成冰了。这是我们今天走的第2个隧道，黑马关隧道，3.8公里，这么长。但是地图让我们走这个地方，不让我们走隧道。我和我弟在考虑要不要走隧道的。走隧道。隧道近。走隧道。隧道还是一个下坡呢。4公里长的隧道，太爽了。隧道太长了，这里面呼吸好难受啊。里面的灰尘超级大，一呼吸这个喉咙都很痒。还有1.5公里。过个隧道，整个鼻子都是灰，擦一下。
前面还有6公里到达镇上面长坝镇，在这休息一会儿，晒会儿太阳。这边应该是新建的景区，还没有建设完毕，环境还是不错的。前面的房子都是空着的，其实在这露营也是不错的，但是我们还要赶路啊。青龙山，在这露营也可以啊，就这个地方露营都挺美的。这下面还有游乐场呢。哈哈哈哈人家的姐姐都笑呢，人家的姐姐看到我弟的一顿操作都懵了。我们到前面的镇子上吃顿饭再走。到达长坝镇，吃个饭再走吧。2点钟了，都快。点了2份酸汤水饺，喝点汤暖暖身子。一段危险旅途结束，我要和你平静的生活，去看那天边日落。会幸福就是紧握着手，甜蜜的笑，哭泣时的拥抱。萨菲娜，萨菲娜，哭泣时的拥抱，拥抱每一个天使都热爱美丽，所以我才懂得你珍贵。萨菲娜，萨菲娜，下坡。哇！危险的旅途结束，我想和你平静的生活，去看看天边日落。或许就是紧握手，甜蜜的笑，哭泣时的拥抱。Sabrina， Sabrina， 哭泣时的拥抱。Sabrina， Sabrina， 哭泣时的拥抱。现在已经5点钟了，我们进入武都区了。前面是佛崖镇，到那个镇上面我们就不走了，还剩下50多公里，明天走吧。今天也差不多走了50公里了，但是今天的下坡比较多。我们已经到佛崖镇了，镇子不是很大，这边还有一个购物广场呢。在超市呢买点菜，然后我们就出来这个镇了，找一个露营地，就不走了。这个镇子不是很大，在这个峡谷中间呢。菜呢已经买好了，现在把它装到这个驮包里面。买了一些排骨，现在离开镇子，找一个露营地。离开镇子之后呢，就是缓上坡了，一直往上面上。现在天都黑了，这边的露营地也不是特别好找，旁边就是服务区吧，那边是收费站。我们继续往前面再走一点，看能不能找到露营地。今天这个露营地有点难找喽，
啊，现在超级的冷啊，只想露营，不想走了。我们从上一个镇都快走到下一个镇了，还没找到露营地。这条路左边是河，右边是路，然后旁边就是民房，很难找到露营地，基本没什么空地，就一直往前走，一直往前走。现在还有3公里就到下一个镇了，我们俩也不找露营地了，到镇上再说吧。在这休息一会儿，看这个上坡，哇，从上一个镇一直上到现在啊，前面还是上坡。在这休息一会儿，吃点东西，饿了。还给虎子买了2鸡腿儿，你要晚上那个鸡腿跟狗粮拌着吃吧。晚上的8点半，我们到达甘泉镇了，前面就是镇子了。哇，现在的海拔是1600啊！累惨了，浑身湿透了。今天爬了500的海拔，爬了500的海拔，还可以。这样的话，明天就可以少走点了。现在才8点多，这镇上都没什么人了。我看 GPS 也没有合适的位置啊。广场啊，对，广场它就那边有一个，你们搭棚睡啊？对对，搭帐篷。在那里，再下来，那下面有啊。有个冲车导员活动室那里。哦，有吗？有。哦，好，谢谢啊。你下来，我把你带走。好，谢谢啊。那里你们可以啊，在那里搭。我们搭帐篷。可以，那里能搭。哦，上面高得很，冷得很啊。哦，谢谢啊。谢谢啊，我们搭帐篷。哇，遇到一个大哥，说下面有空地可以搭帐篷。这又不叫，要是遇不到这个大哥的话，我们就出来这个镇了。啊，这么大一广场。可以，谢谢啊。就走了米那个梁上去一个米超赛，就是几公里以后上去都是一直是下坡，下坡以后平稳。哦，轻松了，哦。好，谢谢啊。好的，谢谢。我有时候在那个抖音上配那个猪八戒和吉棍，就是我装的。我到最后在我家里，我喜欢搞笑，有时候。哦，感谢啊，我们这个。好，谢谢啊。好的，谢谢。休息。好。啊，这白天的话，我就把你带我家玩去了。哦，好，谢谢啊。谢谢啊。要不跟我睡着？没事，我们搭帐篷就行。哎呀，要不呢，跟我睡着。没事，我们搭帐篷。冷得很啊，我怕。没事，我们这有装备，带了很多装备呢。要不跟我睡，你睡我儿子床上他。没事。我儿子谢谢啊。上大学嘛。啊。他床闲着嘞，还有那我女儿，她也在县城那边也没过来。哦。你可以过来。没事，我们就在这搭帐篷就好。搭吧。那就好，你再那个。好，厕所。谢谢啊，谢谢啊，太感谢了啊！帐篷呢已经搭好了，装备已经拿进去了，准备做饭吃饭了，都饿懵了都。看一下我们今天晚上吃的啥，吃一个韭黄炒鸡蛋，然后这边是排骨，把这个排骨焯下水，葱姜蒜已经切好了，然后放到高压锅里面。炖一个排骨，喝点排骨汤。排骨已经焯好了，我们买的这个漏盆用着超级好用，直接把这个水都给控了。这里面呢就放了一些盐、鸡精、葱、姜、蒜，其他的都不放了。
现在开始用这个高压锅压，8分钟、10分钟都可以。把我们的露营灯呢换成暖光的了，这样看起来就舒服点了。马上上气了，我都闻到味儿了，这边都闻到味儿了，香喷喷的排骨。这边呢，我们还捡了一些柴火。吃完饭之后呢，用我们这个柴火炉烧点柴火取暖。上气啦！这边呢是虎子的鸡腿，一会儿给它煮了，2个鸡腿，3包狗粮就够了。OK， 到点了，压了10分钟，拿下来开始炒菜了。OK， 哇，太香了！开饭了，一个韭黄炒鸡蛋，还有我们的排骨，还有我们的大饼。吃这个饼，这饼老好吃了。开饭，开饭喽！终于吃上饭了，马上10点了。还韭黄炒鸡蛋，这个饼有点凉，也就多喝点汤。今天的路程呢已经超出计算了。我们本来想到那个包崖镇就不走了，没想到又跑到了甘泉镇。哇，这个韭黄炒鸡蛋太香了哈！太好吃了。一吃热乎，身体也暖了起来哈。喝点汤，喝点排骨汤。我们今天买排骨，这个老板他还刷到我们抖音了。哇，这个排骨汤刚刚好，好喝。哇，还是这一碗汤下去，太爽了，身体都不抖了。我们还有柴火呢，吃完饭之后，把虎子的鸡腿给煮了，烧点柴火，然后再睡觉。这边的白天和晚上温差太大了啊！白天的时候哇热的冒汗，晚上的时候冷的打颤。到4点左右开始冷了。
对，4点左右，就太阳一落山，就开始冷了。这鼻涕都出来了，一喝汤，鼻涕直接都往外冒。好吧，这个汤快炫完了，肉还多着呢。排骨汤我俩已经喝完了，然后又加了点水，不够喝。这汤喝着真舒服。做饭30-40分钟，吃饭10几分钟。菜也吃完了。吃完，然后给虎子煮鸡腿，明天煮也行，明天早上让他吃，现在让他吃点狗粮也行。反正这个鸡腿冻得太梆硬，化冻可能都要好久。你直接端这个盆吃吧，把馍放进去，端着吃吧。等这个水烧开了，又是一锅排骨汤。这里面还有很多肉呢，你看，还有这么多肉呢。现在给虎子开狗粮，开5包吧，5包就够他吃了。那个鸡腿呢，就等一会儿再给他煮一煮，然后给他化开，明天早上再让他吃。虎子已经迫不及待了，这么一大碗够他吃了，一会儿再喂点水。还有一个饼，明天吃吧。哇，这饼真抗造啊！新的一锅排骨汤又好啦，开喝。准备睡觉了，现在已经11点多了，把我们的柴火炉给点着，整个帐篷超级的暖和呀！哇，看这个火，也不能太旺了，要不然帐篷受不了。就这样就行了。虎子都睡着了，虎子。最后一根柴火。这里是西藏芒康措瓦乡，我们今天呢没有走，昨天没有电，乡上也没有电，我们今天就太阳能板在这充了一天的电，充了30%，然后给我们的设备还有手机充了一下电，现在还剩下15%，主要是今天的天气也不行，这个云太多了，遮太阳。今晚呢我们吃的火锅。这火锅是在超市买的，因为乡上没有电嘛，这火锅买回来的时候都化掉了，这些丸子都化掉了。万万没想到这快天黑了没信号了。本来中午的时候我弟的电信还有3个信号，我的是一直都没有，谁知道突然下午4点多的时候一点信号都没有，到现在都没有。也不知道今天这个视频能不能发出去。今天这视频也不能拍长了，要不然发不出去的。明天我们2个就走了，在超市买点速食品吧，我们就走了。这几天呢就将就着用这个太阳能板充电吧，希望天气好一点，天气不好的话没电的。昨天晚上一晚上没电，手机也没信号，哇，好难受啊！今天早上这个太阳能板多多少少还充了30%多的电。今晚这个灯就不开了，我们俩就光给手机充电。一会儿呢，我去看一下上面有没有信号。
把这个视频想办法给发出去。这个视频呢，就是给大家报一下平安。我们俩现在还在这个乡上，明天才出发。明天中午再出发。12点之前还要再充一下电，因为这个太阳能板，你要是带着它跑来跑去充电的话，它充不进去，那必须要放在这儿，照着太阳才能充进去。